瘤爆发不要慌，记好2个食用药，全家老小都能用。最近甲流感染率一路飙升，一旦感染，不仅容易鼻塞、嗓子痛、发高热，这咳嗽更是没完没了，10天半个月都不见好。今天分享2个实用招，教大家应对流感，尤其是家里有老人、小孩的，关键时刻用得上。1. 平背，能治10几种咳嗽。像很多人感染甲流后，嗓子又干又痒，早上咳，晚上咳，还总感觉有痰堵着咳不出来，严重的咳起来胸口也跟着疼，这种情况就可以试试它，能清肺化痰、止咳平喘。2. 布洛芬，能解热镇痛，像是感冒、流感引起的发烧、头痛、关节痛等问题，都可以用上它。你知道了吗？